今天来到了贵阳的关山湖一带，这边算是贵阳的新区，非常干净漂亮。特意到了关山湖附近的贵州省博物馆参观，除了看到这里的镇馆之宝外，还有幸遇到了这里的一个特展《清平乐》。晚餐在金融城这里吃了酸汤鱼，还欣赏了这里的夜景。贵阳真是一座让人刮目相看的城市。经常说贵阳天无三日晴，确实这里比较难遇到大晴天。一般去旅游，在大城市都会去参观当地的博物馆，今天就去贵州省博物馆参观一下。贵州省博物馆这算是个新馆，在关山湖区。没想到这个博物馆的外形非常现代，和旁边的金融街的现代建筑融合在一起。博物馆对公众开放，而且是免费的，只要现场预约就可以。现在跟着我去博物馆参观一下，看看有什么好东西。这是博物馆的大堂，非常通透，大概有4-5层高。我们先去1楼展厅，民族贵州。1楼展厅的主题是多彩贵州，贵州是个多民族的省份。大屏幕的全息影像，18个民族。贵州生活着18个民族，每个民族都保留着非常传统的习俗，所以显得丰富多彩，这在全国范围内都是少见的。1楼展示了几个主要少数民族的历史、文化传统和生活习性。竹编。我个人感觉，贵州各民族的生活习性和传统，其实不用来博物馆，直接去乡村、田野、村庄，都可以生动地感受到。可能在很多其他地方，这些生活习性、传统文化都逐渐地被摒弃了、遗忘了、消失了，但是在贵州不一样，一直保留并且传承下来。这是2楼的展厅，非常大型的服饰、头饰、装饰品的展示，尤其是这些银饰品，真的非常精美。这个贵州少数民族服饰展应该是全国所有博物馆里最大型的一个服饰展吧。有很多大幅的照片，都是摄影师在当地拍摄的。这些劳动者的微笑非常美。精美的银饰，很多影像资料展示了当地的盛大节日。贵州是个真正的歌舞之乡，农间地头到处都有人能歌善舞。猜猜这是照片还是油画？现在去3楼参观，3楼里有一些镇馆之宝。3楼是贵州的历史文物展，贵州的恐龙，1亿8千万年前在平坝，这是奇龙类的，这叫康氏雕甲龟龙。3楼的展览从远古的古生王国开始，夜郎自大的故事，重点展示了秦汉以来的一些文物。贵州虽然在古代比较遥远偏僻，
但还是挖掘出不少的文物。这一件就是博物馆的镇馆之宝之一，放在了展厅的正中央。东汉的铜车马，金凤冠。这个明朝的金凤冠也是博物馆另外的镇馆之宝。我曾经在故宫博物院里看到类似的金凤冠。另外，博物馆里还有很多近代珍贵的书画。徐悲鸿的《奔马图》，有不少是徐悲鸿的画作。齐白石的。还展示了一些近现代的历史。现在来到了地下1层，参观这里重要的大展。这个展览是《清平乐》，主要展示的是宋朝的名臣，也是大书法家韩琦的真笔书信。这是韩琦的书法和颜体、流体相对比。宋朝有很多名臣，比较知名的像包拯、范仲淹、欧阳修。以前对这个韩琦真的不了解。这里展出的是韩琦的2幅书信名帖，一个是信速帖，是韩信写给欧阳修的，还有一个是寻日帖，不知道写给谁的。这2幅书信帖都是真品。这2幅名帖流传后世，在元朝和清朝都有很多人读帖写过笔记。读帖是很多书法家或者收藏家看前人的书法帖，不断去揣摩学习，在读帖的过程中会写一些读帖的笔记。这是元清10几个人读帖之后写的东西，就这么一代一代的传下来，非常珍贵。连清朝的几个皇帝都读过这个帖，盖过章。韩琦的这2幅书信帖也是中国第2批禁止出国展览的珍贵历史文物，在贵州博物馆展出，这也是最后一次。这里还第一次展出了乾隆的书法真迹。除了韩琦的书法帖，这里还有宋朝的其他一些历史展览，有一些欧阳修的，还有一些珍贵的历史书籍。现在从博物馆出来了，博物馆的旁边是贵州图书馆，再往东就是金融街了。来关山湖一带一定要去的是关山湖公园。关山湖公园就在博物馆旁边不远的地方。关山湖公园面积不小，到里面沿湖走一走。这里面有湖泊和湿地。今天天气有点阴天，否则会更漂亮。真的很羡慕贵阳有这么多漂亮的城市公园，都可以闻到鲜花盛开的香味儿。公园被一座关山大桥一分为2，两边都不错。从这里往回折，关山湖四周都有非常多的居民区，居住环境真不错。湿地里有大片可以观鸟的地方，到处都能听到鸟叫。湖边有一座巨大的雕塑，金鸡铜鼓，是以前开少数民族运动会时候建起来的。
感觉这里可以和北京的奥林匹克森林公园媲美了。天边还露出了一点太阳。如果是周末，这个公园一定人非常多吧？散步跑步太舒服了。简单绕着湖走了小半圈，风景不错。晚上准备去附近的金融街吃晚饭，打了个车几块钱。这边就是贵阳的金融街，高楼林立，非常现代，感觉这里比北京的通州建的都好。在网上团购的晚餐，尝一尝酸汤鱼。我之前以为酸汤鱼比较辣，不能吃，没想到可以是不辣的。一个人点了一个双人套餐，一锅黄辣丁，5、6条，分量真大。看看这黄辣丁，个头也不算小，5、6条，一大桌才48块钱，物美价廉，这家生意不错。吃完晚饭，准备在金融街这边转一转。这满街的高楼大厦，还是你印象中的贵阳吗？欣赏一下贵阳金融街的夜景。这是贵阳的最高楼吗？很大的一个购物中心。从这里看，简直就是世界级的城市。晚上住宅小区跳广场舞的人，一座幸福的城市。